就在那个爬你爬你飞好不好，来一二三起，怕你飞远去，怕你离我而去，更怕你永远停留在这里。继续。相遇，好，给自己鼓掌，厉害厉害厉害，鼓励一下。我遇见谁会有怎样的对白，我等的人他在多远的未来，我听见风来自地铁和人海，我排着队拿着爱的号码牌。我变成阿宝了爱太阳了，完了，哎呦，如果再见不能红着眼，是否还能红着脸，就像那年匆促刻下永远一起那样美丽的谣言。真的要唱的有唱试试看吧，好不好？哎，都是一扇漂亮的门，Ray X 光线最万能，你是我英文里第二个我，发誓跑得最远的那个 Soul 是你纯洁的灵魂， Love 要你笑对人生， T 是你倒的茶给家人，然后我们回到冬绿草青青白雾明灵，有位佳人在水而居。有些事情就不必拆穿，来呀，走坐呀，反正有那把风光，来呀，爱情呀，反正有那把欲望啊，啊呀，我独自守望，筹备的行程，一直到遇见你。在最美年轮，一寸一寸抚平岁月变幻，莫测掌纹，瞬间与永恒，此刻一起见证，所有爱终有了回声。副歌已经唱过了，好不好？怕你，预备，一二，好高啊，那低点低点，怕你就在那个爬你爬你飞好不好，来一二三起，爬你飞远去，爬你离我而去，更爬你永远停留在这里。继续。相遇，好，给自己鼓掌，厉害厉害厉害，鼓励一下。我遇见谁会有怎样的对白，我等的人他在多远的未来，我听见风来自地铁和人海，我排着队拿着爱的号码牌，我心跳 baby 啊，走散光，我该我所以有会丢完，帮哈谁亮莫浪光，我一心继续哦，不错。
等不到天黑烟火。哎，我想说一个冷笑话，这个地方、哎、可以吗？很冷，你知道所有人在下面都把手机拿起来说准备发朋友圈，突然我冷笑话和这个有关系、嗯、就是说有一天就是有个男生他生病了、哎、他去看医生，是，然后医生说哎呦你的扁桃体发炎了，哎，然后那个男生就说那扁桃体他想说什么。好，然后继续，还有下半段更冷，发言嘛，就开始要说话啊 ，give a speech，OK，、okay, 哦、然后，啊、然后呢，然后那个男生就说，哦、是吗？那他要那扁桃体要说什么？那、哦、医生就说扁桃体，他说，只要能在夜里翻来覆去的时候有几痛，还能在街上、哦，你们听懂了吗？他说无所谓。嗯，就扁桃体的。对对对对对。好啦，这个就算过了啊，好冷啊，好冷。没关系，歌是好听的，对不对？把那个玫瑰那个笑话就好了，我们听下一个。哎，你们真的有听懂那个笑话吗？没有。就扁桃体发炎了。他们没有。就问他要发什么炎、哦，然后就是发炎是。他说无所谓，所谓只要能在翻过遥远小溪水。没唱好，重来。啊，嗯，穿过遥远小溪水，守着一株小玫瑰。他总是绷紧脚背，仰头看大雁南飞。他说：“你可曾遇见那只小鹿？”他眺望着远山迷雾，满怀着。爱与起初，你和我背着空空的书包，逃出名为日常的监牢，忘了要长大，忘了要变老，忘了时间有脚。结束了啊。哎，怎么会这么短呢、啊？啊，这样我都没法，我的零食都拿在手上，怎么发呀？无法打扰那里是吗？无法啊，讲啊，嗯。时间的电影结局才知道，原来大人已没有童谣。最后的叮咛，最后的拥抱，我们红着眼笑，我们都要把自己照顾好，好到遗憾无法打扰。好好的生活，好好的变老，好好假装我已经把你忘掉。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，原来我们和爱情曾经靠得那么近，那为我